然后，喂，麦克风，麦克风。那我们来测试一下那个一些功能哈，因为我看新版的那个分享分页其实是可以有音效的。那其实它这边还有一个就是变更背景哦，在右手边这边一个变更，比如说我可以让我的背景模糊。好，如果你要背景就模糊，你要手势着，然后后面就会模糊。好，或是我要换背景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在浏览器右上角那个设定里面去启动硬体加速哈，然后或是我在这边启动硬体加速，当然不错哦，启动硬体加速。然后重点是我现在，比如说我现在想要开分享画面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是比如说我现在开一个影片，当然你要挑那个没有版权的，比如说这个。好，那这是音乐嘛？好，那我现在要做的是，右上角我的分享荧幕的话，我要去点那个分页。其实它分页它下面是新版的 Meet 的话，它是有说最适合影片跟动画。那么然后这边有分享音讯，所以之前的方法那个都已经有更新版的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我们可以看看是不是真的可以。是不是可以让学生听到声音？OK， 我这边有警告音效。好，那现在我已经停止分享了哦，所以照理来讲，现在应该是没有声音的现在应该是没有声音的。那刚才应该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停止录制，看看是不是有达到我们要的效果。